今天我们吃这些糖果，葡萄爆浆软糖，蛮 Q， 火了吧？鳄鱼软糖，西瓜泡糖，3味的火萝卜，今天我们吃这些糖果，萌萌小蛋仔。海参串串，可爱虫子，里边还有小虫子。蓝色的巧克力豆，粉色。里边还有一只双胞胎一样的小虫子，粉色，绿色。